大家好，我是电脑王阿达。那今天要为大家开箱的是这台我新买的 Sony A7C 相机。那因为呢，最近拍照的需求大增啊，所以我陆陆续续买了一些摄录影的设备。之前如果大家有看过我们影片的话，就知道说在上面拍开箱会有一个镜头是用 ZV-1 来拍开箱，拍正面呢是使用 A9 的相机，但是看久了呢 ZV-1 的锐利度并没有那么的好。但是我要说 ZV-1 不是不好，而是说因为我们用单眼录影录习惯之后，就觉得ZV-1 它的锐利度啊、清晰度啊，似乎没有全片幅的单眼好，它比较适合像户外在拍 Vlog 使用。那这次会入手 A7C 呢，主要有几个原因。第一个，它有翻转萤幕，不管在取景啊，或者是在看你的拍摄结果，它非常的好用。第二个呢，就是它重量非常轻，它同时也是目前市面上最轻的一个全片幅单眼。光轻这一点，我就可以把它架在我的上方了。接下来我们先进行开箱。好，我们直接开箱。好，最上面就是使用手册、说明书那些，还有个保证书。好，肩带，然后一个电池，下面这边没东西哈。变压器，转接头。然后一个Type-C的传输线，然后这是相机本体 ，OK， 好，所有的配件都在这里。好，接下来为大家简单介绍一下 A7C 的一些外观以及它的设计哈。由于我们并没有买像 A7 Mark III 那些机型，所以大部分的一些功能跟外观，我只能跟我自己的 A9 来做一个比较以我自己的一个使用经验跟定位来说，虽然它们两者的有效画素、录影格式都一样，但在功能上就有点不同了。A7C 比较适合录影拍摄 Vlog，那 A9 比较适合高速连拍。首先，我们现在讲到说 A7C 的外观部分，在它的上面这里呢是它的开关、快门、录影跟摄影模式等等。在外观上最大的差异就是 A7C 它舍去了上方的一个军舰部，电子观景窗则改在机身的一个左侧。不过这个电子观景窗老实讲有点小啊，它只有 0.39 寸而已。如果你是长时间习惯用电子观景窗摄影的人，你就会非常不习惯，因为它实在太小了。但是以我来说啊，我不管拍照录影，我都直接看 LCD 萤幕，所以对我的影响来说就非常小。那这次的 A7C 的翻转萤幕呢，也是我购买的主要原因之一。因为它可以让你随意的翻转可以到270度，不管是你要自拍啊，要拍低角度的影像都不是问题。反过来在盖上呢，还能保护萤幕，相当的方便。旁边的按键也因为机身变小，所以稍微做一些阉割，像 A9 常用的小摇杆就不见了。在操作上，我是觉得就没有那么的直觉跟迅速。那接下来再看到它侧边连接副的一个部分A7C 的塑胶片比较贴合机身，连接机身的部分也做了相对的牢靠，比较不用担心这个塑胶片会不会长时间开合掉下来了。我觉得比较可惜的地方就是因为体积跟价位的关系，记忆卡插槽也只剩下一个 SD 插槽，对于一些可能比较常用双卡记录的摄影者来说，并不是那么好用。因为有的人会担心说拍了半天就其中之一的记忆卡出问题，还是说出了什么状况，有一片没录到那很多人都为了一个安全感还是习惯用双卡去做录影。虽然之前都用双卡机，但是我都只放一张记忆卡，也没有发生过事情。那在电池部分呢，它一样是使用 NP-FG100 的电池。那使用 LCD 去拍摄呢，大概可以连续拍740张左右都没有问题。续航力非常非常好啊，而且呢，它还可以使用 Type-C 来进行供电，这一点是相当方便。你如果出门没电，带个行动电源给它充电就好了。那在尺寸部分呢，跟原本的 A9 相比，真的是小上非常非常多。那重量更是很轻它重量只有432公克。A9 光机身就有590公克啦。那其实这对长时间摄录影的人来讲差100克就差很多如果再搭个小镜头的话，真的就非常方便，不管是在旅拍还是说拍 Vlog 单手拿都很好用。那虽然说 A7C 的重量很轻，但在相机握持部分呢，就有点小缺陷，因为它机身尺寸变小的关系像我们这种手比较大的人，在握持的时候，小指就握不到机身，所以我们都会自己再另外装一个兔笼来解决这种问题。不过装兔笼之后，重量就相对会增加一些，这也没办法。在讲规格之前，我觉得比较可惜一点，就是说 A7C 它的一个选单还是没有那么亲民。
你要找摄影功能或理解逻辑呢，对于刚接触 Sony 相机的新手来说是相对比较复杂的。另外一点就是说 A7C 它的录影画质也只有到 4K 30帧，如果它有 4K 60帧，那就很完美了，这是有点可惜的地方。接着谈到 A7C 规格的部分呢，它的有效画素为2420万，连拍呢最高每秒是10个 FPS， 内建5轴的一个5级机身防震，如果再加上镜头防震的话，其实你站手持稳定的录影效果其实还不错。那在机身部分呢，机身拥有防尘防滴的功能，所以在使用上会相对的安心一点。那 A7C 呢有 A9 所没有的 log 档录制，它可以拍 S-Log， 也可以拍Cine模式，这部分就看个人喜好。这次呢，我会想买 A7C， 主要原因就是因为对焦 A7C 它的对焦真是又快又稳。那以拍照来说如果你是拍会移动的物体的时候，你只要透过荧幕按下你想对焦的主体，然后再按出 AF 按键，只要主体它没有离开相机画面，它就会一直持续不断的对焦，不需要再半快门那种慢吞吞的对焦模式。另外呢，这个功能也适合用在你要拍静态的物体上。点选你想要拍摄的主体之后，再按住 F 按键，不管你的相机怎么移动，对焦点也永远锁在那个地方，不会变，相当厉害。要拍什么角度，就可以随心所欲的取景。那在录影模式下对焦也不用担心，你只要开启人眼对焦模式之后呢，相机就会不断的侦测人眼位置，不管你的人在相机的哪个角度晃来晃去，都能清楚的对焦。如果拍摄主体呢不是人怎么办？只要打开触碰追踪的功能，那再按一下 LCD 萤幕，就能将对焦点牢牢的锁在所点选的位置上，焦点就是在那个地方，这个是真的超级厉害啊！另外，触碰对焦也可以改变它的一个切换速度，最高呢可以到7档的一个档位。如果你想要呈现一个比较静态的画面，就可以用比较慢的一个切换方式。如果你要更快的话，就可以切换到更快的一个切换模式。一切呢都随你自己的使用开心。好，现在大家看到的是阿达使用蓝牙手柄，然后再搭配一个24焦段的一个镜头来做一个自拍 Vlog 的动作那如果我在定点的话，这样子自拍 A7C 会有很不错的效果。那现在收音呢也是使用内建的那个麦克风去收音的它在定点这样子走，它其实表现是还不错但是呢，如果你有在行走起来的话虽然说这种相机它本身已经有5轴的防手震了，但是它的抖动其实还是会蛮明显的所以接下来呢我会使用那个剪辑软体的一个变形修正，另外呢再搭配说像那个 Sony 的一个 Catalyst 的 Browse 一个免费软体去做陀螺仪修正，因为 A7C 呢它有陀螺仪记录，所以它那个整个机身抖动的一个过程它都会记录下来，然后可以方便你去做后置修正那接下来我们来看这2个效果哪一个比较好。好，大家现在看到呢是我已经关闭防抖的一个录影画面那这个画面呢理论上应该是会觉得震动度是最大的那接下来呢一样的画面，接着呢会那个使用那个 Premiere， 就是或剪辑软体的一个那个防抖变形的一个功能那现在大家看觉得跟关闭防抖的一个效果又差了多少？那接下来呢，我接着我要把一样的一个自拍内容，把它丢到 Sony 的那个防抖处理软体那经过那个处理呢，它的那个画面会有些裁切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样子的裁切效果跟它稳定效果，你能不能接受那这次呢，入手 A7C 呢，老实讲我是觉得相当满意。A9 它并不是不好，而是以我现在的工作用途来讲，已经无法满足我自己的使用了。A7C 呢，它在机身尺寸上，在重量上，绝对是一台相当好携带出门的全幅单眼。
然后再搭配一个极为轻巧的定焦镜使用化，再加上它令我相当满意的一个对焦速度，不管在拍照、录影上都不会再有失手的一个状况，那而且也不会有对焦不准确的困扰，只要轻轻按一下 A7C 就帮你对好焦了。那缺点部分呢，就是机身有点太小，并没有那么好握，观景窗太小，也不方便看清楚画面。录影呢只有 4K 30帧，但是老实讲，这是 Sony 它必须要跟其他的产品做区隔啊。如果它每个都做到旗舰机的话，那旗舰机怎么卖？老实讲就是这个样子。以上就是阿达这次使用 A7C 的一个心得。以后我大概出国采访、拍照都会带这一台，拍 Vlog 也会用这台。那以上这是我一个新的报告。如果大家喜欢这种开箱呢，记得帮我按赞、订阅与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次见，拜拜。